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千峰教育，我是 David 老师。本节课我们将继续带领大家一起学习 Aries 框架开发相关的知识。那么正式开始我们今天的内容。在本节课我们将带领大家学习 XOM 框架以及相关的知识介绍，给大家对 XOM 框架做一个简单的说明和初步的认识和学习。那么我们正式开始咱们今天的内容。好，我们首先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的 XOM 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那么何为 XOM 呢？那 XOM 是一个这个在我们 Go 语言开发当中的一个 ORM 库。那如果我们大家这个有经验的同学，或者说这个学过我们的计算机编程或者计算机基础的话，都知道我们的 ORM 就是我们的 Object Relationship Mapping 这样一个关系对象关系映射，对吧？这样一个这种一个专业名词。那么它的作用主要是用来去在我们的代码当中，在我们的应用开发过程当中通过代码的形式去操作我们的数据库表格，然后去实现我们的数据操作。在这个 XOM 框架当中，它给我们提供了非常非常简便的一些方法。那么这些方法都是已经分装好的，用来去替代我们原生的 SQL 语句大家都应该知道，我们这种相应的这种 ORM 框架它应该这个都是就是说类似的，对吧？提供的功能都是类似的。然后那么这样的话就降低了我们开发者使用这种数据库的门槛。比如说我们不需要去写原始的那种复杂的这种 SQL 语句，对吧？我们只需要能够懂调用这些相关的方法，然后我们就可以完成我们的一些功能操作，比如说数据查询，比如说数据修改等等，比如说数据统计各个功能。所以呢，我们在本节课首先来学习一下我们 XOM 的相关知识。那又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去做登录和这个相关的操作，对吧？那既然要登录的话，我们肯定就要用到我们的这个数据库查询以及操作数据库相关的内容。所以咱们大家来看一看我们应该从哪些方面入手。好，首先我们给大家在这里面有两个文档。第一个文档就是我们的 XOM， 它是一个这样一个开源的 ORM 库。在这个库当中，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地址当中，我把这个地址给咱们大家打开。在这个地址当中是一个我们的 GitHub 的一个地址在这个地址当中，咱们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 XOM 的一个源码，看到了吧？然后呢，在这里面就说明了 XOM 有包含哪些的特性，然后并且它是对哪些的一些这个数据驱动进行一个数据库驱动进行这个支持很多很多这种的数据库驱动。然后接下来告诉我们应该如何去安装然后接下来有一个文档，看到了吧？所以如果接下来是我们怎么样去使用它这里面有非常非常好的教程。那这里呢，我们就这个先不带着大家看我们过会儿呢，我专门的找一个这样的文档，然后那同时呢，我自己也给咱们大家写了，对吧？这里我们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翻译和说明，然后总结出来，把这个内容给大家放到这里。那这是我们的源码部分。那第二个就是在我们的源码这里没有展示出来的说明的文档，咱们大家如果想要自己课下去学习的话，或者说我们课上没有掌握到的、没有讲到的知识，咱们大家遇到问题了，需要查找资料，那怎么办呢？在这里面还给大家提供了一个 XORM 说明文档，大家可以看到 HTTP-ORM 这个 docs 这样一个目录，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同样的是打开我们的这个目录。在这个目录当中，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我们的一个 XOM 一个官网，相当于 XOM 的 RO， 在这里面有一个叫使用手册。那么在右面就是我们的一些数据的一些这个数据点技术点的一些分类，然后右面呢是我们具体的内容，看到了吧所以呢，咱们大家需要有遇到问题的时候，一定要记得来这个文档里面查阅，好吧？好，那我们刚刚已经说过了，我们 XOM 可以在我们的编程这个语言当中和我们的程序当中来操作我们的数据库，对吧？那么我们就来看看我们的这个 XORM 这个库它支持哪些数据库。它支持的数据库非常的多，比如说这里的 MySQL MySQL， 然后 Progress TIDB， 然后 SQLite MySQL 等等，然后还有 Oracle 现在是一个测试类型仅仅是一个测试类型。但是呢，我们可以通过这些类型会发现 XORM 非常的友好，对不对？它支持的内容非常非常的多，支持的数据库类型很多。所以呢，我们在这里面在今天的内容当中，我们就通过一个案例给大家演示。那么现在我们在开发过程当中用到的最多的类型就是 MySQL， 所以我们就拿 MySQL 作为案例给大家来进行一个讲解，好吧？好，那首先要给大家讲的就是要知道我们在去进行连接我们这些数据库类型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安装对应数据库类型的一个驱动，听明白了吧？驱动。所以呢，那么首先我们大家如果要想去连接它的话，那这时候你要去连接对应的这样一个驱动去操作它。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面我们连接的是这个 MySQL， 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要给大家演示的就是 MySQL 的一个数据库的一个驱动，我们要看一看。好，在这个驱动后面这个名称和对后面对应的这样一个链接，就是表明的这个该数据库类型的这样一个所对应的这样一个数据库驱动。好，我们现在可以把这个驱动打开。好，在我们的这个里面，我们可以打开这个
在这里。好，打开我们的这个数据库 MySQL 的一个数据库驱动啊，大家可以看到叫 GoSQL， 然后 Driver， 对不对啊？这个 MySQL 那就是指的 MySQL 这个数据库类型在 Go 语言当中啊，它的一个驱动实现，看到了吧？好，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这里面啊，如果怎么去安装我们的驱动呢？在这里面就是通过 GoGet-U， 然后去下载，然后安装我们的这个驱动啊源码。好，来，我们来到我们的这个，打开我们的终端，在这里面选择我们的终端。当我们的终端启动起来以后，我们就可以通过我们的 GoGet 命令，然后去回车。回车以后，我们等待它安装完成，对吧？大家就可以在你自己的机器上面安装完成。好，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已经显示我已经显示安装成功，对吧？好，安装成功以后，那么我们接下来就可以真正的去在我们的程序当中去使用。那在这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面有一个叫 usage 就是代表的我们的用法，对吧？看到了吧？好，那这里说用法的时候，需要咱们大家注意，就是必须要把我们 github.com/go/circle/driver， 然后接下来 mysql 这个库必须给它默认的引入，看到了吗？前面加了一个下划线，看到了吧？大家应该注意了，如果我们要加下划线的话，就说明我们的这个包当中一定是有引类的方法，对吧？它要去执行啊，我们是把这个包默认整个包给引用起来。所以呢，这里大家需要千万要注意啊，一定要把这个，千万别忘了把我们的驱动引入进来。好，引入进来以后呢，接下来我们就开始真正去可以去操作我们的内容。好，然后我们再往下看啊，在我们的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的这个案例当中啊，再来回到我们的案例当中啊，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的这个案例当中，对不对？我们现在已经刚刚通过这种命令的方式给咱们大家安装好了我们的 MySQL 的一个驱动。好，安装完了以后，接下来我们就要去安装我们的 XOM， 因为我们 XOM 还没安装的，对吧？好，我们通过我们的复制命令，然后 GoGet 命令，同样的是吧，来到我们的这个 terminal， 我们的终端下面。好，我们现在来通过我们的终端，然后我们来 GoGet 执行我们的 XOM 的一个下载。好，我们去安装这个。那么同样的话，我们也是去等待它安装完成。那么因为这里呢我已经安装过了，所以说它安装的速度较快，咱们大家啊，你可以自行去下载啊，体验一下啊，怎么样去安装。好，安装完成以后，接下来就到了我们真正的去在程序当中使用我们 MySQL 的这样一个操作，对吧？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我们怎么样去实现我们的 MySQL 的操作。好，来，在我们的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这个第八个案例当中，大家可以看到在第八个案例当中 OK， 在第八个案例当中，大家首先注意第一条语句，一定要注意，首先上来就应该把我们这里说的 go github.com/go/circle/driver， 然后 mysql 这个，然后前面加一个下划线，把我们全部的这个数据库引擎推动数据库引擎给我们引入进来，对吧？这样的话我们就引入进来啊，这句话千万不要忘记。咱们大家看一下，我已经在这里面啊给咱们大家注释好了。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要去真正的在这里面写了一个叫 main 方法，然后我们去真正的去连接我们的数据库，对吧？连接我们的数据号。然后要连接数据库的话，首先要去创建一个数据库引擎对象。数据库引擎对象，也就是说我要在我的程序当中通过 XOM 这个我们的这样一个模块，我们要去连接我们的数据库，对吧？那连接数据库的时候，你要有一个连接数据库的一个引擎啊。那么怎么去创建这个引擎呢？咱们大家可以注意，在这里面通过 XOM 点这样一个方法叫 new engine， 看到吗？这个方法，我们通过这个方法就来创建我们的数据库连接引擎，数据库连接这样一个引擎对象啊，数据库引擎对象。然后它返回两个值，一个叫 engine， 还有一个叫 err， 叫 error。好，在这里面呢，它支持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叫 driver name， 那么注意 driver name 指的是驱动啊，驱动名称。那这里我们是干什么？我们安装的是 MySQL 的驱动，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就要写一个 MySQL。假设我们在通过我们的下载命令，通过 GoGet-U， 然后我们下载的是 SQLite 这样一个数据库引擎的话，那么数据库驱动的话，那么我们就要在这里面填入我们的 SQLite， 对吧？这里不需要多讲啊。那接下来就是一个 data source name， 就是你要去连接我们数据库的一些设置。好，这里需要什么内容呢？需要这几个内容。第一个就是你连接数据库的时候一个用户名，那么大家注意了，我在这里面写的是 root， 我的用户名是 root， 然后后面跟一个冒号，冒号后面加一个密码，就是你访问你的数据库啊，它需要什么一个密码，对吧？我们用户去访问的时候需要一个用户名，还有一个密码，首先要登录进去，对吧？那这里也是一样的啊，这是你的用户名，这是你的密码。然后接下来 @符号接下来后面加一个斜线，斜线后面跟着的一个内容，比如说我这里写了一个叫 ELMCMS， 后面跟着的内容代表的是你要连接的一个数据库的名称，听明白了吧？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后面斜杠后面跟着的这个名字代表的是你要连接的一个数据库的名称。好，然后我们后面跟上问号叉 set 等一个 UTF8 然后就指的是我们的字符集，对吧？好，
那么这时候咱们大家需要注意了，如果你要去连接我们的这个数据库名称的话，那也就意味着你首先在我们的数据库里面应该有这样一个数据库，对不对？所以首先需要咱们大家注意的是，我们必须要在我们的这个什么呢，又必须要在我们的这个啊数据库操，必须要在我们的数据库里面要去创建一个我们的这样一个数据库。大家可以注意到，我们在我们的一个数据库里面，我们已经创建了我们的这样一个数据库，我们的这个数据库叫ELM CMS， 看到了吧？而在这个里面有很多很多的表格，看到了吧？所以呢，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通过我们的这个用户名密码，还有我们的这个名数据库名称，然后来连接进来啊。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这里面点击到用户，这里面有三个方法，有三个用户，看到了吗？一个叫 mysql.session，mysql.sys， 然后还有一个叫 root。那么我此时登录的这个名称就是用的这个 root 名称。啊，用的这个 root 用户来登录的。所以好，那么关于这个 Navigate MySQL， 那么我们下节课啊会给大家讲，那么具体的怎么去安装，对吧？然后怎么这个怎么去操作啊，我们过会儿呢会给大家演示下节课。好，然后呢接下来再给大家讲的就是，当我们要去进行一个这个整个项目关闭的时候啊，一定要别忘了整个的数据库引擎要关掉啊，整个的数据库引擎要关掉。那当然它也，如果你没有人为的去关掉的话，它也会这个自动的去给你关掉程序啊。好，然后这是我们的去怎么样去连接我们数据库操作啊，这样怎么样去创建我们数据库连接引擎的这样一个操作，我们就给大家讲到这里。然后再讲完，在创建了数据库引擎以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进行一些设置。比如说我们在这里边有一些方法，我们在这里面给大家举个例子，叫收 circle， 收 circle 它接受一个值，要么是 true 要么是 false。 当如果你设置为 true 的话，就是说什么意思呢？我们会通过我们的一些方法去执行我们的一些调用，对吧？数据库操作，所以此时它会转换成 circle 语句。那么如果你把这个 true 设置为，如果把这个收是这个收 circle 这个方法给它传一个 true 进去，那也就意味着我们会在这个我们的 terminal 这下面调试窗口里面，我们会打印出什么语句呢？ circle 语句，听明白了吧？如果显示 false 的话，传入 false 的话就不会显示这个原生的 circle 语句啊，也就是这个是用来控制是否显示 circle 语句的啊，这个这样一个设置。然后再接下来是有一个我们设置我们的这个日志级别，对吧？那么日志级别我们一般开发环境去设置我们的 debug 就好了。然后接下来是有一个可以允许我们设置一个连接的最大数，连接词的最大数。然后比如说 set max open connections， 比如说你可以自己设置个10，设置个20等等啊，根据你自己的需要都可以。那也就是说在我们这个应用当中啊，最大最大连可以连接的次数，可以最大连接同时连接的一个数据库的一个数的数量，那么就是10个，对吧？最大的就是最大的10个。OK， 好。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就可以通过一些方法去正确的调用，开始去执行我们的一个数据库的操作。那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可以调用我们的 ng.table， 然后在这里面传一个我们的用这个 table 名称啊 ，table 名称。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干什么？去通过我们的这个真正的返回一个什么呢？大家可以看到，返回一个 session 的一个指针，然后这个 session 在里面可以有很多很多的这个方法，比如说我们来可以看到啊 ，session 点什么什么什么，这个 count sum in circle， 然后我们的这个叫 query， 对不对？等等都可以啊。这就是说，我们可以如果这个 table 这个 user table 一个 user 表真实存在的话，那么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table 返回一个我们的一个表对象，然后在这个表对象当中，我们可以操作其他的一些啊具体的执行操作方法啊。那么在这里面，我们就不给咱们大家演示了啊。然后包括我们这里的 query 啊也会有，然后呢具体的这些操作，我们会再另一节给咱们大家讲，对吧？我们这节课只给咱们大家讲我们的一些啊相关的配置和一些相关的一些这个数据库这个引擎的一个操作。好，那这是我们给咱们大家讲的一些这个相关的内容。然后呢接下来我们还会给咱们大家讲的就是，在我们的这个数据库当中需要有一个设置，就是什么呢？就是这里需要注意啊，就是有一个叫 ng， 有一个叫方法叫什么呢？叫 signal。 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面有两个方法，一个叫 signal， 还有一个叫 signal2。那 signal 大家都知道 ，signal 就是同步的意思，对吧？所以呢，这个 signal 是先有的 signal， 然后再有的 signal 2是在 signal 的基础之上，然后优化而来的。那么大家可以注意，我在我们的文档当中给咱们大家写了这个方法，就是用来将我们的一些实体结构体啊，在我们的这个实战的时候，我在下节课实战的时候，我们会给大家讲到，我们定义那些结构体，我们怎么样同步到我们的一些这个数据库当中呢？就是通过这个 signal 这个方法。啊，比如说我们在这里面，比如说啊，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说我在这里定义了一个叫 type person， 然后叫 struct， 对吧？我定义了这样一个结构体，然后我在里边有一个叫 age， 然后有一个叫 int，
然后我在这里边有一个叫 name， 然后接下来有一个叫 string， 对吧？好，那这个时候我可以把怎么办？那也就是说意味着我如果这个 person 是个表格的话，那么我希望是在我们的这个数据库当中要创建这样一个 person 表，对不对？所以这时候怎么办呢？我可以通过 engine.sy.inc 这个方法。好，我把这个 person 通过一个 new 内置函数，我把这个 person 给它传进来。传进来以后，这个时候就意味着是说我要把 person 这个结构体去同步到我的数据库当中，并且映射成对应的一个表格。大家听明白了吧？听明白了吧？啊，是这样子。所以呢，在我们的这个 SQL 1的基础上，也就是说在 SQL 的基础之上，我们是不断的优化迭代，提供了我们的这个 SQL 2的方法。那么我们现在正常情况下，在我们的项目当中，我们用到的方法都是用 SQL 2，听明白了吧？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在这里是给咱们俩举的例子，对吧？通过我们的 new 内置函数，你不仅可以一个，你还可以多个，看到了吗？它后面是一个可以接收多个参数的这样一个可变参数的一个变量，对吧？啊，你可以把你所有的可以实例化的这样一个对象，你都存放到我们这里面啊，都存放到这里面来。这是咱们大家这里需要注意的，就我们推荐大家使用我们的 SQL 2这样一个方法来进行一个数据库实体和表格的一个同步，看到了吧？好，那同时的话，接下来还有一个方法就是 set max idle connections， 什么意思呢？就是这里叫 engine， 然后接下来叫 set， 然后叫max idle。idle 是空闲的意思啊， idle 是空闲的意思，也就是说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方法设置我们最大空闲的一个连接数，听明白了吧？比如说你的设置的一个最大连接数是正常连接是5，对吧？那么你可以说我最大的空闲连接数是2，就当我们的这个有两个连接数连接这个对象在这个空闲的时候，那么最多它会有两个啊在空闲的，其他的它都会一直在连续连接，听明白了？那当然这个在某些情况下会用啊，用的不多。好，那这里我们就讲到这里。然后那么这就是我们本节课给咱们大家讲的内容，就主要给咱们大家讲了怎么样去安装，怎么样去下载，怎么样去实例化一个数据库引擎，对吧？然后怎么样去设置数据库的一些SQL 是否展示，怎么样去设置最大连接数，并且怎么样去获取我们的 table， 并且怎么样将我们的数据库实体去同步成我们的数据库表格，是这样子吧？所以我们在接下来的内容，然后紧接着我们会学习，那么我们得到了这个数据库引擎以后，我们应该怎么样去调用它的数据库操作方法，然后我们去执行一些表格的操作，去执行表的查询，去执行各种SQL语句呢，去执行各种功能呢，对吧？我们在接下来的内容当中会给咱们大家讲。好，那么本节课呢，我们就讲到这里，然后咱们大家一定要做好复习啊，然后及时的跟上我们的节奏。好，那么本节课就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